我的车啊，油门一吹下去，没有任何一个人看得见我的车尾灯。这么神奇哦！他很胖，先吹一下。对我那么好，暗恋我。麻烦自己帮我切一下。先生，先生。这么神奇哦，还把警察当酒友。你刚刚肇事了，人家是要怎么样看得到你的车尾灯？你再不进行酒测，人家送你去医院血检哦。酒驾，林宏仁，全民同心反酒驾。现在公共危险罪移送法办。